我老婆，我想要一个巨无霸版全家福的煎饼，有点大，一个人吃不完的。可是我想支持你一下哎。因为了支持我买那么多东西，如果你吃不完就会很浪费，然后非要吃完就会吃成泥。你挑你自己喜欢吃的就可以了。啊，那你帮我配一个吧。我给你挑我喜欢的吧。嗯，好。那你要记得给我拍照吗？还是我自己走？嗯，我一会儿给你拍照吧。好，我想让你给我写一个我的名字，可以吗？好，你叫什么呀？我要写豆包。豆包？对。那就番茄沙拉。可以。好。我今天特意吃了一碗面，你猜是什么面？重庆小面。不是，我想见你一面。这里也给你老婆一下。好的，谢谢。嗯，那你会这样，因为这样喜欢我吗？会的，会的，我会。你每去到一个城市，然后我都去那里拍你。你男朋友，我们现在会被骂，因为我被骂，你就会变得不喜欢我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谢谢你啦。我有的时候会说错话，会做错事情，但是你可以教我怎么做才是最好的，我只是不知道具体怎么做才好。